你说你把我当孙女看，原来是骗人的。谢谢谢谢。王国里最美的人呢，除了张慧瑾以外，还有谁呢？知道的人头都给你拧掉。谢谢谢谢。啊！我又死了。你死了没关系，阿伟不要死就可以了。怎么又来？好好辛苦们，不行妈妈来，宝贝我来了。我可以跟你去海边，我可以跟你上火箭，老公去荒岛，也没有江水，来了。不不不不不。哎。我的裙子将在后台。哎，新年时间玉纷纷，月月星星快结婚，今晚酒家何处有，快请我们喝喜酒。我们的天哪，连婚事都给你安排好了，也不用今天安排吧。哎呀，谢谢谢谢这群娘子军们，谢谢。吴尊涵，你的眼睛真好看，你的鼻子真好看，你的嘴巴真好看，你哪里都好看，你是怎么做到每天都那么好看的？因为他是我老公。秀啊！哎，怎么什么便宜都给你占了呢？哦，原来哇，刚刚还以为你在真心的觉得我瘦了呢，谢谢。后面那几个壮汉能不能闭嘴？谢谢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